毛主席晚年給鄧小平出了2道生死題，第一道沒有正確答案，但鄧小平卻答對了。1972年，被打倒6年的鄧小平在江西給毛主席寫了一封信，信中寫下4個字：永不翻案。不久後，鄧小平就復出了。但是第二，明明是送分題，鄧小平卻故意答錯，幾個月後再次被撤銷一切職務。鄧小平究竟是怎麼想的？為什麼答對難題，卻故意答錯送分題？1966年，鄧小平被打成黨內第2號走資本主義道路的當權派，撤銷一切職務。1969年10月，他被下放到江西省新建縣拖拉機修造廠勞動，從副總理到車間鉗工，一待就是3年多。1972年8月3日，他給毛主席寫了一封信，信中表示擁護中央的決策，並承諾永不翻案。毛主席看完信，在上面批了一段話。他在中央蘇區是挨整的，即鄧、毛、謝、谷4個罪人之一，是所謂毛派的人。他沒有歷史問題，即不算賬。批示傳下去，鄧小平的命運急轉。1973年2月，他從江西回到北京，3月恢復國務院副總理職務，8月在中共10大上當選中央委員，12月毛主席又提議讓他進政治局，進軍委。短短1年，拖拉機廠的工人走回了中央核心層。1975年1月，鄧小平到達權力頂峰，中共中央副主席、國務院第1副總理、中央軍委副主席兼總參謀長，全面主持中央日常工作。這一年，他大力推行全面整頓鐵路運輸堵塞嚴重，他派人下去限期恢復通車，鋼鐵產量滑坡，一個廠一個廠地抓。被文化大革命攪亂的生產和管理秩序開始一項一項恢復。那時的鄧小平一時間風頭無兩，站在權力中心大刀闊斧，卻也站在風暴中心。整頓越深入，越逼近一條線。怎麼評價文化大革命本身？毛主席對文化大革命的評價是7分成績，3分錯誤。但是在有心人的挑撥下，鄧小平成了反對文化大革命的人。於是毛主席決定讓鄧小平來主持起草一個決議，把這個定論寫成正式文件。這個安排帶着考驗的意味，讓一個被文化大革命打倒過的人親自來肯定他，體現他的正確。這道題擺到了鄧小平面前，寫就等於給那場運動蓋章，不寫就等於交白卷。而鄧小平沒有正面拒絕，他只說了一句：由我主持寫這個決議不適宜，我是桃花源中人，不知有漢，何論魏晉。意思是我那些年被隔絕在外頭，不了解情況，寫不了。一句話把問題又推了回去，這是真的寫不了，還是不願意寫？毛主席又會如何回應？鄧小平的這句桃花源中人將會引發什麼後果？由於時長原因，本期視頻分為上下2集，點擊頭像進入主頁，下集繼續。